不是好注意他个逗我呢，玩这么久就赚了40多个 W 啊！靠我呢，存款就剩4个小目标了。我的妈，这是来开荒的吧？好，逗我呢！好注意他个逗我呢，装备全部刷数难了是吧？仓库怎么就剩点钻石哈？你让我玩个锤子哦！哎我去啊，背包好像藏了点东西啊，但只有30个容量，是啥呀？好难猜呀！完了，给浩主小玩具露出来了！哎我去啊，赶紧关上啊！浩主隐私啊，这不太好，这不太好。哎呀我去啊，看着真的破产了呀，那也没办法了呀。他哥的，先赶紧来黑市花个1块买个抽奖小礼包。哎我去，1瓶止痛药还行啊，赶紧给他卖了1000啊！他哥的一张卧底胜直接到手。OK 呀，进阶卧底，战术了！哎呀我去啊，开局完好可以搭配秀值子弹啊，感觉有点难崩啊。他哥的这空投怎么还离我这么远啊？有点难搞啊！哎我去，赶紧跑过来啊！好像还有红光，可以。他哥抖呢，左边有脚步声啊，赶紧先躲一下。我的妈，这他哥卧底装备怎么比我好这么多啊？没事啊，咱们直接给他溜了。跪下！老六永远的神，这倒是。C 甲抛光子弹，可以。再赶紧来吃空投啊！哎呀我去，就一根金条啊！赶紧再来主楼看看还有没有装备可以点的呀！哎呀我去，粉光快3盒啊，可以。3金头还有点药品，还有点竞赛子弹，可以啊！不是你他哥抖呢，怎么又召唤矿车了？哎呀我的妈，他哥的没招了呀，只能过去猛攻他了。哎呀我去，还被他发现了，你抖呢？又给我封路啊！不是这他哥能对吗？我一个卧底你跑鸡毛啊！哎呀我去啊，只能来捡破烂了呀！精致一打，感觉还行啊。他哥的捡完这里才赚个100多万啊，这太少了。不过没事啊，他哥的咱们现在有装备啊，一把精致打搭配一个5级套，战备也是完全够了。子弹他哥的就随便来上一点。他哥的玩的就极限，就这么点装备。那么现在迷雾矿岛，战士报告！哎呀我去，开局1号位，咱们有局直接往山上跑啊！直接先他哥的赶紧来到山头，占据一个好的狙击点位。不是你他哥抖呢跑这么快啊！一狙啊，抖我的马枪了，没事，再来一枪！哎呀我去，打到手指头了，这伤害不够啊，赶紧拉过去。不是这他哥的能对吗？还开探测了！我的妈，这个你受得了吗？赶紧往后走。他哥的抖呢还打起来了！我的妈，自己雷自己！这他哥的可是个好杀，那我可就来了。不是他哥的人呢？不是你抖呢，一枪跪下！我的妈，这小子自救有点快啊，吓我一雷啊！哎呀我去，西甲可以，这他哥直接好起来了呀！哎呀我去啊，这边盒子里面还有个自救器呢，这小子为什么要自雷啊？想不通啊，兄弟们！咱现在背包里有很多子弹啊，就差把好枪了，咱们赶紧去辐射区找上一把。正好脸上是5项没人开啊，可以。不是你他哥抖呢，一把手枪啊！哎呀我去，又来把金丝 SCAR， 可是我没有这个子弹啊！他哥的我就不信了，这边箱子被开了，过来看上一眼啊！金子没空啊，都没人要，可以。哎呀我去啊，所有人开始刷 BOSS 了，可以，依旧想回知道吧？不是这他哥什么玩意儿？这怪怎么老咬我呀？不是你妹啊，他哥抖我呢！哎呀，受不了了！不是这他哥能对吗？直接给我围起来了！我不打不行了，跪下！他哥的这块真是脸给多了，竟然位置爆了，直接打！我的妈，直接猛攻我是吧？爆头先跪下！他哥的跟我打，我现在7级甲，你跟我闹呢？直接死！哎呀我的妈，全 P90啊，可以！什么破局啊，直接给他丢了！赶紧再把围内给他刷了！我的妈，穷的真实啊，我去！再赶紧把这些辐射区箱子给他吃完啊！最后也是500多万美资撤离啊！成功也是带号主走出深山了哈！不过他哥的还没完哈，必须让号主吃饱了！子弹依旧他哥的再来上一点。OK 呀，那么现在所有男冲突，战士报告！哎呦我去啊，敌人打架打得很激烈啊，可以。这他哥可是个好事啊，兄弟们，咱们赶紧悄咪咪的摸过来。脚步声过来了，他哥的赶紧下雷，直接打顺爆，再接2枪，跪下！他哥的抖我呢，怎么直接灭队了？不应该呀！外面还有人，先赶紧躲手一手。他哥的抖我呢，人好像在这边躲着呢。不是他哥你抖我呢，怎么直接飞过来个虎啊？我去，快跑！哎呦我去啊，这队有点会啊，先迂回一下子。哎我去，还有快3盒呢，填上一手。主野狗杂可以啊，这个他捡了。悄咪咪来这个主的角落猫着，看这些小子打不打 BOSS。不是他哥抖呢，这能对吗？怎么从外面跑过来了？哎呦我去，他应该没发现我，这就给他偷了。不是他哥你抖我呢，怎么跳下去了哥？不是这他哥啥套路啊？抖我呢，后面又来人了。他哥的接打，哎呦我去，是燃烧弹。不是他哥这么漏啊！哎呀，还把门给我关上了。完了，他哥的车轮战，我去，他哥跪下啊！抖我呢！我靠，下吧！